我们今天来到了上海飞书森诺的总部，邀请到了今天他们的创始人沈成刚沈总 Charles 来聊聊一些一个20年的跨境出口电商、跨境电商行业的观察者。我们应该叫沈大哥，还应该叫 Charles？ 叫 Charles 好了，刚才说了，一个年轻的Charles 已经不年轻了。我们哎，你知道联合国对年轻人的定义是到65岁哦，那是，那我就都是年轻人。2013年年底的时候，我们创立的公司叫森诺，森诺先创立的森诺互动，对。然后后来在2014年的时候，我们获得了 Facebook 的代理，所以是那个时候是为 Facebook 代理，我们成立的公司叫飞书互动。经过前面那些创业的经历啊，以及工作经历，你就会觉得至少需要在自己最擅长的领域，还是需要去深耕在自己擅长领域。那擅长领域，我觉得还是在数字营销这个行业。但是呢，国内的营销行业，我们已经做了，之前达文已经做了很多年了。那我们希望寻找一个不一样的赛道，需要一个不一样的赛道。那么我们后来看到。跨境这个领域其实已经开始有快速增长的趋势。对，作为一个数字营销公司，它是天然的是一家第三方的视角啊，它在看这个行业。那今天的飞书森诺，你们在做什么事情？所以说今天的飞书森诺呢，我们就是专注做跨境的这样子的一个营销，就帮助中国的企业和产品通过我们的服务。然后能够和海外的用户建立很好的连接，就是把产品和服务他们能够很好的卖给我们的全球的消费者。那在这过程当中呢，我们来进行这个以营销为主的这些数字的服务，包括那些媒介啊，包括后面的媒介上面的我们的整个的优化服务，还有创意啊，还有技术，我们一步步衍生出来的服务，来帮助这些企业能够达到它最好的营销效果。